Happy New Year. Welcome to a very special edition of Badminton Unlimited, where we spend a day with former world champion and Olympic silver medalist Wang Yihan. The 30-year-old Shanghai native enjoyed a glittering career that spanned more than 10 years, amassing a record 34 women's singles titles. Since retiring in 2016 after the Rio Olympics, the former world number one has been actively promoting badminton and finding new ways to popularize the racket sport. In today's show, we get a sneak peek into Wang's current life that revolves around her passion for badminton. Hello, 大家好，我是王一涵，欢迎来到我家。今天我会带领大家去我小时候训练的地方，然后去参观我的球场，再去做我喜欢吃的甜品。那现在先来参观我家吧。我现在一个人住，搬过来大概有大半年的时间了。那给大家看一下我这个橱窗里面，是我这么多比赛当中可能会去 浏览的一些景点的时候会买的一些纪念品吧，这可能是在里约买的。我挺喜欢买这个盘子的，所以家里面其实只放出来一部分的盘子，其实是有很多很多的盘子都不够放了，就把它收起来了。这就是下面的俄罗斯去俄罗斯比赛的时候套娃，也挺有意思的。最大的那一套套娃是我比赛的时候 获得冠军的时候给的，但我也喜欢小猫，因为我的绰号叫小猫，所以我喜欢买这种就是比较好玩的那种东西在这个里面。这个当然是我收藏的一小部分啊。那现在来参观一下我们家厨房吧。这是我家的餐厅，这边是我家的厨房。 那大家来看一下我家的冰箱里面有什么东西吧。哇，其实挺乱的。我比较喜欢吃这个些零食、酸奶，当然旁边有一瓶酒啊。那个开心不开心的时候都可以喝一点。其实我在家的时间不是特别多，很多时候我爸妈一个星期来一到两次，说里面很多东西都是他们的，不是我的。 那我一般比较，如果烧饭的话，可能我就煮个水饺啊，煮个面啊，弄个粽子、八宝饭什么的就结束了，因为我觉得油烟会比较大，所以还是吃一点方便一点的。我是不太会煮东西，但是最简单的烧菜还是没有很大问题的，但还是要时间。最近还是比较忙一些，很多的时候要么在外面吃饭， 要么就是爸妈正好来的时候帮我已经烧好了，当然我自己也会烧一些的，不是说一点都不会，关键还是要需要一些时间，我觉得这个比较重要一些。那不管怎么样，以后还是要多去学习一下。接下来参观一下我的荣誉厨，我最值得骄傲的地方，走吧。这一间是我的洗手间。 这一间是我的衣帽间，那这间是我的卧室，卧室嘛，我保密一下，我就不给大家看了。那我现在带大家来看一下我最值得骄傲的一间房间，好吧？先给大家来介绍一下我在青年比赛获得的一些奖项吧。这些是我亚洲青年锦标赛、世界青年锦标赛的一些冠军，还有一些 可能在上海市全国的一些冠军、亚军、季军的一些奖牌，这个橱里面是比较年轻的，对，其实我现在没多老了，只是那个时候相对来说年轻一点的一些冠军。那我们可以看一下另外一个橱，在这个橱里面，这个时间太很悠久，这个是我88年组嘛，哎呀，暴露了年龄啊，这个99年上海市 那个比赛获得的一个奖杯，这是全国比赛，也是获得第一名。这个花瓶是我18岁的时候，获得第一个世界冠军，也是非常的年轻啊，那个时候就是，也是不
也是个运气，其实说，哇，这个都是比较重量级的这个橱里面，这一块是我伦敦奥运会第二名的一块奖牌，还有这个旁边都是这个下面都是荣誉奖章，我们每次的这个世界冠军啊之后都会有这样一个荣誉奖章的，那这个是我们尤伯杯的一个奖牌。 这是我们2010年，我第一次打尤伯杯失利的这一块，所以这一块金银牌吧，记忆非常深刻，也是我最低谷的时候。那随之在后面的2012年、2014年、2016年，我们都获得了冠军尤伯杯。第一次打比较紧张，就2009年我一年拿了7个公开赛的一个冠军。那到了2010年，大家都研究我，分析我。 之后，我因为第一场就输了，导致我们整个后面团队都会受很大影响。那段经历对我来说真的是非常的印象深刻。那个时候大半年没有缓过来，大家肯定很多也知道我的成绩会比较差一些，大概是从68公斤瘦到了60公斤，那瘦了比较厉害。那段时间是我最低迷的时候，所以在2010年亚运会比赛我没有去参加。 就被其他队友替换掉了，其实对我打击也非常的大的。这个是我苏迪曼杯的，就是我们混合团体的冠军，2009年、2013年、2015年，还有就是这两个，这两个吧是夺得了2009、2012年的国际羽联最佳女运动员奖项，这个是2010年给的，就是在我们尤伯杯的时候给我的。 是评选2009年最佳女运动员奖，刚刚拿完这个奖项，自己可能信心也非常的足，但是后边的打击对我也非常的大，所以没有拿到冠军。好，我们看下一个橱柜。这个橱柜主要是我打公开赛的，上面的是香港公开赛的冠军。这个是我退役的时候，今年。 2018年5月，我们上海市体育局给我们颁发的这个奖，这个是全英公开赛的奖牌，一块金牌，两块银牌。这个日本公开赛拿过3次，也是我公开赛里面拿的最多的。其实也特别有意思啊，我2008年和我2009年的日本公开赛，它的两块奖牌金牌，它一模一样，它没有日期。 后来我就分不清楚了。后来我就去跟组委会说：“我说你们没有日期，没有年份。我说这个怎么都一样，是不是上一届的？”那随之到了后面一年的时候，他们就印了那个，就是年份了。这个也特别有意思啊。为什么说是我最值得骄傲的地方？因为我觉得这是，我打了这么多年的羽毛球，我可能现在说的最多一句话就是。 我打了22年的羽毛球，好多人都会吓一跳，说对，收获很多遗憾，我觉得也会有一些吧，可能会觉得没有拿到奥运会冠军，但是我觉得银牌也非常的，那个珍贵，因为也只有一块银牌，我从来不会去后悔我打出去的每一拍，我都非常的果断和坚定，我觉得这个是我打了这么多年羽毛球，积累下的这个。 经验，也希望能够传递更多的人，传递更多的正能量。Hello， 这个是我的喜欢的吉祥物，我喜欢加菲猫，Garfield。那很多的一些可以看到，很多的一些吉祥物都是，都是有加菲猫在这个里面，很多都是球迷送给我的。这个这么大的，我还是从里约奥运会扛回来的。对。 上面写的是 Made in China， 后来我觉得它比我绕的还远，绕了地球一圈了都。当时我就直接这么抱着回来的，其实还背着拍套，挺累的。到后面我就这么扛了，这个一路的这个游客，一路的人都看着我就很惊讶，就说你这哪买的？我说我奥运村买的。 一般情况下，我都是吉祥物会比较多一点，因为我觉得特别有意义。所以领奖的时候，可能鲜花可以扔掉，但是我的吉祥物永远在我手里的，因为有一些队友他们都会把吉祥物都给扔了。
但对我来说这个自己也比较喜欢，觉得非常有纪念意义，所以我都留着它。那现在已经参观好我家了，下一个地点去我小时候训练的地方，那走吧。这个上海市体育运动学校是我9岁到15岁在这边度过的，有没有训练，也有上课、读书，之后一个星期回一次家，让我们来看一下吧。王一涵大姐姐，也是你们的师姐。大家好，王老师你好。非常开心今天能够到这个上海市体校来，这个应该说也算是我的母校吧。我也是从小学3年级下半学期到上海市体校的，之后在这边训练读书，大概也有读到初3我才离开。那时候梦想就是我有一天能够站在世界赛场上，能够拿到冠军。希望你们也加油努力，也希望你们能够像我一样吧，成为世界冠军。因为我是打了有22年的羽毛球，时间也非常长，可能跟你们比你们年龄大很多。你们其实应该不要叫我王一涵姐姐，我觉得你们应该叫我阿姨，年龄会比较大一点。对，你们如果有什么很多的问题也可以来问我啊，有吗？你以前的英语成绩怎么样呢？我以前的英语成绩，哎，你问对了地方了，我英语成绩那时候是最好的。对，每次测验的成绩，家长要签名，还有就是教练也要签名，我非常的自豪的就拿我的成绩单给我们陈指导。他每次签说这种成绩签很好，很开心，他就这么讲。成绩差一点都不敢拿出手了，对吧？对。还有吗？您是几岁进入上海队的？14岁15岁左右的时候，那个时候过去其实也是一个以试训以集训的方式去的。2004年1月份，我花了1年半的时间，国家队2队就让我上国家队了。我中青队我都没去过，我直接上的国家2队。后来被教练留下来，就一直在国家队待着，在国家队待了有12年半的时间。我从小到大一共拿过56个金牌，56个冠军。对，银牌、铜牌这些都不算了啊，就算冠军。还有吗？还有一个，来，后面还有一个。就是你在你成长的经历中，你遇到过一些什么困难？在你遇到这些困难的同时，你又是去怎么解决的？有时候问题出现的时候，你们有些小朋友可能会去逃避，就不要去想这个东西了，就逃避了。但问题还是在那边，它没有得到解决。就像我们以前打比赛输了，回去之后你要去总结，你必须把球给拿出来看，因为有可能你过几个星期你还得要碰这个对手，可能看这个录像的时候你会很难受，心里面知道自己这个结果是输球的，但没有关系，只要你自己看清楚问题到底在哪里，那我下一次还要得到一个解决的办法，我怎么去解决这个问题，这个就是你成长成功的一个地方。如果你自己都不知道问题在哪儿，你又不愿意去看，那你下一次面临的你还是输球的。那你为什么要退役呢？就不能像林丹那样打时间这么长？因为我年龄大了，我伤病多了，所以我才退役的。其实我也想打的，只是我真的是打不动了。谢谢。We'll continue with Wang Yihan's school tour after this short break. Plus, she tries her hand at making a special and delicate badminton dessert. Welcome back to a special edition of Badminton Unlimited with former world champion and world number one, Wang Yihan. Before the break, the Chinese legend took us around her home. Let's now continue our exclusive tour into the life of Wang Yihan, back at her school. We used to have our own bowl, our own plate and our own knife. We didn't have this
他们统一的，都是自己洗碗的。这个伙食我觉得按照以前来说肯定比我们吃的要好啊，觉得他们吃的太少了，说按照我以前到他们那么大，我吃的特别的多，这样的碗比这个碗还要大一圈，我可以吃两大碗，就是每一顿都可以这样子吃。我刚刚在打这个菜的时候问他们小朋友说要不要吃这个豆腐，他们说他们不吃，按照我以前小时候我也不吃的，我说是不是我年龄大了所以才会去吃这个菜。以前我们那个洗碗都得自己洗啊，是吧，洗衣服也自己洗，没有洗衣机，其实挺惨的，不过也很锻炼一个人，就是他们也自理的一个能力。嗯，这是我们市少上海市体校的羽毛球教练，我们陈指导，陈演陈指导，他也是看着我从很小的时候一点点成长起来长大的。对，这样看你现在怎么能这样看你？对，我觉得可以多问问他我小时候什么样的，因为我也不太记得我小时候什么样。吃货。小时候我们出去全国比赛，这里出去刚吃完看到蛋糕店，哎呀蛋糕好吃，哎又吃，嗯，什么都吃，什么都吃，不挑食，什么都吃啊，他不挑食，这个是特别好。他刚才看我们队员，哎你们怎么吃那么少，所以他小时候吃饭就特别好。嗯，王一涵的成长也不是偶然的，他是有点必然性，有点必然，因为有天赋的人很多，但是最终能出来的那就要靠什么，靠平时，靠积累，靠坚持。所以王一涵身上就一句话两个字，一句话是机会永远是留给有准备的人，两个字就是坚持。OK， 不轻言放弃。好，现在来到了我小时候训练的地方，也是非常熟悉的现在这个场地，羽毛球场我本来就熟悉，之后可以看一下现在我们这个四片场地吧，这个空间，这也是我在体校待了很长一段时间，在这边训练，每天晚上也会加班加点，有时候会过来补一些课，练一些轻技术，给自己更多的一个提升吧，也是这么一点点来的。现在看到这么多的小朋友，我觉得真的是也非常的开心，最主要是这个。这边高吧，这边矮的。那现在开始吧，好吧，拿球吧。其实我还算上海队比较努力的吧，自己夸自己啊。但是我到了国家队的时候才发现，其实国家队的队员他们都不偷懒的，真的，你会觉得那个氛围啊，你就觉得你自己都要不断的去要求自己，因为他们都太厉害了。红批队员都进上海队了，他那时候身体不太好，那怎么办？肯定是心理落差很大嘛。但是他还是每天就照常训练，然后到了一个点他就爆发了。是全国比赛机会，他拿了个冠军，然后就直接上去了。对，那个时候身体不是很好，后来我们陈指导也是找了很多医院，之后又给我去看病，这个是非常那个就感动的。现在我同一批队员他们都进了上海队了，体工队了，就我没有进，就是在体校又度过了一年多的时间，后来才去把身体调整好，就再去上海队集训啊，之后再进队，再到国家队。还靠是他自己，靠自己努力坚持，这很重要，这个很重要。好啊，跟我们小队员辅导辅导，来来啦，好吧，好的，排个队，好吧。谢谢你们，今天很开心，好吧？下次有机会我再回来，好吗？拜拜。拜拜。现在呢，来到。
到了我的球场。那我的球场名字叫猫想 box， 为什么这么讲呢？因为 box 是个盒子，我们希望能够像一个盒子一样在里面做更多的内容在里面。当然我们现在因为很多东西在施工，在这个上面不好进行拍摄，因为里面的灰尘啊各方面都会也受很大影响，还有一些灯光可能已经掉起来了。那我们现在这个第一大特色就是场地里面我们只有一片羽毛球场。哦，这个大家都听了会很惊讶，为什么这样一个球馆只有一片呢？我可能经历的大赛会比较多，在这个当中我会体会到这种音响效果啊或者舞台灯光啊对我们来说是这种兴奋，这个感受是不一样的。那第二大特色是什么？是我们里面有一个无边界游泳池，大概是10平方左右，就只有一个人可以去游。它是有个逆流器，有52种水流速度，之后还有灯光，这个去营造，旁边可以坐4到6个人，非常的开心吧。其实做自己喜欢做的一些事情，那更多的是把羽毛球推向一个更时尚的一个领域。我也非常期待我的球馆能够赶紧完工，因为过几天我们会上演舞台剧，我是出演主演的位置，所以说对我来说压力非常的大，也非常的重要。因为这是我退役之后的首次转型，要跟大家分享一下我的创业一些小成果吧。那接下来我们去我朋友的餐厅里面，我们去制作一下我自己喜欢的甜品，一起走吧。我们现在来学做甜品。那最近自己也是爱上了甜品，因为自己也非常喜欢吃甜品。那现在小鱼老师来教我们一下怎么样子去做个羽毛球吧，应该是。今天我准备的内容是带涵涵做一下比较可以代表他的羽毛球，然后我们会选择用翻糖做，然后翻糖哦，对，可以吃哦，难度特别大，翻糖可以吃，我们可以用糖来做出一只羽毛球，然后放到蛋糕上，就是一件很有艺术感，而且我觉得很有意义的事情。然后我们开始吧。好的。然后我们先做羽毛球的羽毛部分。老师特别的认真，你看我在干嘛？汤圆。哎呦，这个擀面肯定都没有这个小鱼老师擀的好，都翘起来了。初学者，初学者啊。那这个课，羽毛球的哦。手功夫还不够细，还需要锻炼。那放这边是吗？对。哦，压上去是吗？做羽毛的一个纹理。它脆弱。对。太脆弱了，哇！可以吗？哎呀，很不容易啊。就把它给一个一个给放上去。我觉得他这个真的是需要一种心灵手巧的那个感觉，因为我们打球吧，这个出手都比较重，所以很容易就你看，我把人家球这个球都抽过了，这个是不是太长了呀？对，就是刚刚手完，人家就是我们都比较粗鲁一点。哦，我觉得这个球挺烂的，给我弄的。调整一下就好了。我们要把它调整好了。对啊。啊，都不行啊！不是，我这个我感觉我很失败呀。重新调整一下它的方向。你看，给小鱼老师稍微弄一下，这个羽毛球就好很多。我刚刚弄的那个，我也不知道怎么弄的，就是还把人家这边戳了一个洞出来，就是这个是。手艺还需要去多练习一下。今天的一天非常开心，和大家一起度过，这就是我现在的生活。在未来的将来，我相信有更多的机会和大家见面，也希望通过我对羽毛球的热爱，能更加的就是用心去做好未来的事情，也希望有更多的机会与大家见面。希望你们都喜欢羽毛球，喜欢体育，平安健康，谢谢，再见。
来喽。Hello， 大家好，我是。重来，你竟然撞了。我实在接不住，大哥哥你犯过了，有大半年了，等一下，这个参观一下我家的餐桌。OK， 说了好多乱七八糟的，你们可以去剪，再讲两句，点评两句。现在没有看到啊，你怎么扫过来了？还没想好呢。你的花絮一直在拍，我只觉得。其实我私底下是这样的。嗨，现在来到了欢乐时刻。